我们要来讲这个主义的2-1-3，3-3，这今天讲的人物其实就是伊壁鸠鲁。伊壁鸠鲁，那么他的理论可以叫做质性享乐主义啊，质性享乐主义，intellectual Taoism，质性享乐主义。就是他调和的那个目的论里面的那两个对立面，调和的目的论里面的对立面啊。那么他的对立面就是一个世界的堕落，还有他那种必然性的那力量，这两个东西。然后那个这个对立啊，在恩培多克勒那边，他在认为这个对立是不存在的，因为在恩培多克勒里面，在2-1-3-1里面，在恩培多克勒那种，像化学一样的那种，就整个世界它就是被一种，调和的，就是一种调和的，它不会不断轮回的，不断在恩培多克勒里面，整个世界啊，这两种矛盾是会不断轮回的，也就是说。它只存在一个循环运动，而到了那个德谟克里特那边啊，到了这个2-1-3-2那边，这种循环运动本身被看成是一个必然性啊，一种必然性的一种张力，而这个世界本身它是会不停的坠落的，decay 的啊，会 decay 的，它会越来越挫，越来越挫，然后有一种必然性在，当然这个世界。会不停的生灭，就是那小的世界，每一个小的世界会不停的灭亡，所以在德谟克里特那边，这种对立是比较尖锐的，世界会不停的灭亡。那么在伊壁鸠鲁那里的话，情况就不一样了，这个世界会被调和，这个世界就是这个世界本身它是无限的，在伊壁鸠鲁那边，世界是无限的，这一个世界本身是无限的，而在德谟克里特那边是有无限个世界。它有德谟克里特那边是有无数个世界，每个世界就像个原子浮在空中一样。这个世界灭亡了，还会有另外一个世界；这个世界灭亡了，还会有另外一个世界。它是有无限个世界，而在伊壁鸠鲁那边，这个世界本身就是无限的，这个世界本身是不会消亡的，这个世界本身是被某种运动调和的，被原子的某种运动。因为伊壁鸠鲁他也是一种原子主义者啊，他也是原子主义，也就意味着他也。基本上继承了德谟克里特的整个原子理论、原子论，但是呢，他认为这个原子不仅仅是单纯下坠的，然后受一种神圣的必然性的一个扰动，使得它可以互相碰撞。在德谟克里特那边，原子只有一种运动方式，就是下坠、坠落、往下掉，然后被一个必然性的力量、一个神圣的漩涡所扰动。而到了伊壁鸠鲁那边，原子呢，它获得了另外一种运动模式，叫做 swerve 啊。Swerve 突然转向，原子有了一个另外一种运动模式，叫 Swerve。Swerve 就是这么一个调和这两种运动模式、两种目的论的啊，一个就是衰落，不可避免就不停的往下掉，往下掉；还有一个是一个必然性的、神圣的必然性，一个神圣必然性。那么在那个伊壁鸠鲁那边呢，他会认为万物是有必然性在那边，但是原子在下坠的过程中，它会莫名其妙发生一种偏斜，swerve 就忽然转向，会有一种转向，它自己会转向或者叫偏斜。马克思的博士论文写的就是这个事情啊，他就认为，那么这样的话，这个世界就不是被必然性所操纵，它必然往下掉，神圣的必然性也是一个必然性啊，它是一个不讲不由分说的。那么在伊壁鸠鲁那边，这个世界就不再是一个决定论的世界了。在德谟克里特那边，世界是个决定论的世界，这个世界它就是受这两种必然运动的一个支配。而到了伊壁鸠鲁那边，原子它有一种忽然偏转的偏斜的一种自由，所以它就把这两者之间对立给它调和了，
如果不调和这个对立的话，那么结果就是无限个世界，这个世界不停的灭亡，啊，不停的熄灭，就无限个世界，小的世界会不停的熄灭，不停的灭亡，啊，那么你活在尘世间的唯一一个意义就是追求神，追求智慧，啊，你没有其别的意义了，就注定会灭亡的。所以德谟克里特，最终为了追求智慧，把自己眼睛给弄瞎了，他认为他的那种表象的那些东西妨害了他对于精细的原子层面的那些精微的那些智慧的把握，所以他把自己眼睛都弄瞎了。而伊壁鸠鲁恰恰相反，伊壁鸠鲁在死前洗了个热水澡，很开心的往躺椅上一躺，然后安宁的入睡，然后去世了。那在伊壁鸠鲁这种智性享乐主义里面，伊壁鸠鲁主义啊，它就是享乐主义的一个代名词，伊壁鸠鲁主义啊，Epicurus Cism 嘛，这个怎么拼啊？Cism 就是伊壁鸠鲁的名字后面加一个我伊壁享乐主义英语啊，我搜一下啊，它词根变化要这边我少写了一个 a 啊，hedonism 嘛，少写了个 n 啊，就是在西方伊壁鸠鲁主义。在现代语境下，就等同于一种庸俗的追求物质享乐的物质享乐，追求物质享乐的一种享乐主义，追求物质享乐的享乐主义啊，在现代语境下，但是伊壁鸠鲁本身它不是一个追求物质享乐的，它不追求物质享乐。伊壁鸠鲁主义本身它追求的是智性享乐，智性的快乐。那么伊壁鸠鲁，他对于快乐的定义是非常诡异的。那我们先主要先把他的这格我跟你都讲完，好吧？那么在场域论上，它还是一个二，还是有两个场域对立，就是一个自然啊，自然界、自然性、自然界这个宇宙和一种神圣的一个维度，神圣的维度，神圣的维度。这个神圣的维度啊，在伊壁鸠鲁那边，它是不会干涉自然界的，所以说这个神圣的维度不会降下神罚。在伊壁鸠鲁看来，这个神圣维度不会降下神罚，神是不干涉的，而且神这个东西不是人格化的，不是有人的形状的，有人的形态的。在伊壁鸠鲁那边，神是一种抽象的、完美的、抽象的、完满的一种实体。那么神他降不会降下神罚，也不会降下神的赏赐，他不会降下这两种东西。他不会给你好运，也不会给你降下惩罚，神就不干涉这个自然界，他不干涉这个自然界啊。但是呢，神不会干涉这个自然界的本体论上的一个运动，所以本体论上这个一现实存在的还是一样的，就像那个德谟克里特一样的，就是原子加上虚空，这两个东西它们形成一个均衡啊，这个世界就两种东西，原子和虚无。啊，德谟克里特里面，他是首先论证了虚无的存在啊，他是怎么论证的？你可以去看那一期二杠一杠三杠二那一期。那么在伊壁鸠鲁那边，它原子和虚无也是构成的整个世界，所以在本体论上，这两个东西是和谐相处的，没有冲突的，所以你不是一种对立关系啊，他们是两个东西和，就是有东西的地方就是原子，没东西的地方就是虚空，void 悬浮在那个背景，那个悬浮的那个背景就是虚空啊。然后神圣的维度是不会干涉这个东西的。神圣维度不干涉他们，啊，不会干涉他们，就是，他会，可能他会给他提供一定的必然性，他会给他提供一定的必然性，但是在具体现实的层面，神圣的维度不会干涉具体的人类所处的那个现实，他在本体层面可能也会，因为伊壁鸠鲁他的那个表述非常的，他后人有个表述说，伊壁鸠鲁还是相信一种三分法。亚里士多德式的三分法就是，这个世界上有三种东西，一种东西是必然的，有三种运动啊，三种现象，一种东西是必然的，一种现象是必然的，还有一种现象是偶然的啊，是 by chance 的，是偶然的，最后一种现象是出于能动的啊，出于人的心灵的那个能动。下面这两个维度提供了偶然性这个维度提供了伦理实践的必要性，而能动的这个维度提供了你的自由。就提供了伦理和自由这两个维度。如果整个世界都是必然性所主宰的，那没有伦理行为了。妈的，所有一切都是定了的。什么是对，什么是错，全确定的一个伦理个屁啊！
你没有必要去冒险，没有必要去勇敢了，没有必要去那个做决断了，你没有必要去割舍了，没有必要去牺牲奉献了，因为他妈全是必然的，有啥好说的？全是就扑克牌一样明牌了，三家都明牌了，那没有跳跃性，没有这种奉献、牺牲、冒险的那个维度了，所以他一定要保证这个世界还有点偶然，这个偶然就是通过原子运动的忽然之间的swerve，忽然之间一种偏斜，一种忽然的转向偏斜，它使得这个世界在归根结底上，在本体论上有一种偶然性，这个原子运动有一种偶然性，它本体论上是一定程度上在运动上是开放的，在运动模式上它是有它的本体论的运动方式上是有开放性的啊，是有开放性的。那么使得我们这个现实当中有裂痕，就是现实当然是由原子和虚空的运动所决定所构成的啦，但是这种构成的现实这个原子和虚空，它会有一定的偶然性，它当然是也会受神圣的必然性的主宰一定的影响，它会受一定的影响，但是呢，它伊壁鸠鲁就是一个三分法，说有一部分是必然的，还有一部分是偶然的，还有一部分是能动的，这个能动的这个维度是留给人的自由的，留给人的意志自由的。人的意志自由可以让自己的身体或者就是行动上有自由，它是一个蛮调和主义的，在这个意义上讲，在伦理学上是个调和主义的。那么在认识论上呢，它是一个三，它是把那个真理的维度啊，真理的维度或者说理念的维度，理念的维度和这个经验的维度啊，经验的维度或者说是一个这个。世俗的维度，是意见的一个维度，意见的一个维度啊，它这两者之间的一个矛盾，就是应该不是经验的维度，应该就是个意见，还有一个就是凡俗的那个维度，这两个维度，普通人的意见，普通人的认识，还有一个真理的理念那个维度，它是通过一个东西来给它做中介的，这个东西就是经验主义啊，其实就是经验，就是经验，甚至这个经验更进一步，它甚至是人的直觉。这个就很有意思了，就是说你可以凭一种类比性的一种直觉，类比的一种直觉，就是伊壁鸠鲁他说他要把握事物背后的真相，他并不是通过柏拉图那种我要从感官世界抽离啊，他并不是这种柏拉图式的，要从感官世界抽离，然后进入到一个超感官的一个理念世界，超感官的一个理念世界。理念世界，这个伊壁鸠鲁啊，他不是这样看的。他认为这条路是错的啊，不，因为你这个没办法给他带来真相，没办法给他带来这个真正的知识。那么伊壁鸠鲁认为怎么来获得真正知识呢？他认为要通过啥？要通过类比直觉，就是你对于那个东西的一种想象性的一个类比。想象性的一个类比，它就是把不同现象之间的一种相同点给它类比起来，analog，类比，你知道吗？很有意思。它通过类比来把经验性的内容给它连接起来，把它和理念连接起来，把凡俗意见当中所把握的那些日常现象和理念给它连接起来啊。所以它是一种归纳法，经验归纳的一种能力，但这种归纳当中是包含一种结构性的相似性。相似性，结构性的相似性，这个相似性它就作为那个一个恒长的，就是那个作为那个我们说它是毕达哥拉斯主义，跟毕达哥拉斯主义类似的，就找到了那个公约数，它找到一个公约数，不同现象之间的一个公约数，这个公约数就是一个相似性，不同现象之间的相似性，然后通过这种相似性它来进行类比，经验上的一种归纳，然后它可以把现象和理念连接起来。比如说，他会给什么？天为什么会下雪？他给了什么几种类比？他用了好几种类比，他会想，哎，是不是什么雪怎么样？怎么雪什么生？天生气了或者什么？他用这种日常凡俗的经验去做类比。然后那个彩虹，他也给两种解释。然后打雷，他可能给了五种解释啊，或者什么天上的那种什么星云，他给了好几种解释。他每一种这种直觉性的这种类比。啊，这种想象性的推论，啊，通过相似性贯穿两个现象，然后把它们类比起来，这种方法，啊，它是有助于那个经验科学的
发展的，它是有助于经验科学的发展的。所以我们可以说，伊壁鸠鲁它是一个经验科学的一个始祖啊，伊壁鸠鲁主义是经验科学的始祖。所以后面的洛克、休谟这些人都挺喜欢伊壁鸠鲁的。然后我们之前讲到的这个恩培多克勒是一个化学思维的一个鼻祖，然后德谟克里特是一个机械主义思维的一个鼻祖，他们在古希腊都是有对应的。那么今天的这个伊壁鸠鲁，它就是一种经验观察法、经验科学的一个鼻祖，它通过经验类比归纳来获得这个真理啊。然后在目的论上，它是三，目的论上三，我们刚刚也就讲过了，它就是通过这种偏转。通过原子的偏转运动啊，原子突然之间它是偶然性的偏转一下，所以在下坠运动、原子单纯的下坠运动和这个神圣必然性的漩涡啊之外，另有一个东西调和了它，就是原子忽然之间偏转了，忽然之间偏转了，这种偏转，这个偏转就在目的论上敞开了一个伦理自由的空间。自由意志的一个空间，自由的空间，这很有意思。这个东西是我觉得是康德的哲学里面也有这么一个维度。康德哲学也有这个维度。他就是说，为什么我要把人的理智、纯粹理性给它限定在现象层面？人的纯粹理性只能运用在现象层面，啊，无法应用于这个本体层面，本体或者叫物自体的层面。为什么？因为如果人的理智啊、人的理性可以贯穿到本体物自体层面的话，那你就等于知道赖皮的名牌了，对不对？就或者就答案给你抄了，那你的伦理行为就没有意义、没有价值了，就没有那种跨越性的，没有那种信仰的维度了，没有那种克服自己缺陷的那种维度的。你要就是他们都发现了一点，就是人的有限性，人的甚至或者说。整个本体论世界的本体世界啊，它的这种它偶然性，或者说至少这个世界现实世界的一个偶然性、不确定性啊，不确定性，它是一个伦理行为的一个前提。如果这个世界是他妈完全是确定的，是必然的，一切都他妈的安排好了，像个戏一样，那就演戏嘛，没有伦理行为的呀。了解吗？你就按照剧本演吧，什么都可以坦然接受了，什么都不管了，对吧？那么这个的话就是我觉得是伊壁鸠鲁的一个非常挺具有现代性的一种思维，很具有一种现代性的思维，很具有现代性的思维。那么伊壁鸠鲁的快乐到底是什么？伊壁鸠鲁式的享乐到底是什么？我们可以简要的介绍一下伊壁鸠鲁式的享乐，伊壁鸠鲁式的。他的快乐就很简单，伊壁鸠鲁式快乐就是不害怕，然后不痛苦。他的快乐是一种否定性的一种区分，不害怕不痛苦，就等于快乐。他快乐不是一种积极主动的东西啊，然后伊壁鸠鲁他区分了三种满足，三种欲望 desire，他的欲望啊，区分了三种欲望。第一种欲望是那个必要的 necessary 的稍等，我看一下，就是必要的、自然的、必要且自然的。且自然的，比如说食欲啊，食欲吃东西啊，肚子饿了，饥饿了，还有什么，就反正吃喝，还有那个居所啊，要住要休息。那么还有一个是不必要的，但是是自然的，不必要的但是自然的。这个东西呢，就比如说精致的饮食、美食，还有比较说是肉欲啊。然后第三个东西，它就是。既不必要也不自然的啊，他们是那种多余的，是那种 invent，是既不必要也不自然。那么这个东西就是，比如说财富、权力、地位，还有一些过度的美色啊，这东西都是过度的美色、淫欲啊，这种东西。
那么他认为啊，上面这种他很容易满足啊，但是他也很容易就是他是很容易满足，而且很容易把它限制在一定的限度的。这个东西呢比较容易满足，但是你就不太容易把它限定住了。易满足、易足，易控。这个呢是易足不易控，不易控，它也容易满足，满足了之后，但是呢，它很快就会复发，容易复发，你知道吗？就犯病了。这个东西呢是不易满足，而且不易足，而且它会反过来控制你，反过来会控制你啊，反过来控制主体，而且它是永不足够的，永不会足够的啊，永不会得到一个彻底的满足的。所以他认为啊，这个是如果它可以让你不害怕、不痛苦的，就比较容易的。这个会引起你的害怕，引起你的害怕，不是会引起你的痛苦，它会引起你的痛苦。然后这个东西既会引起你的害怕，也会引起你的痛苦，因为你要追求财富、权力、地位，这个东西是要冒险的，是要更加竞争的，要断人财路、杀人父母，或者就是要抢权啊，或者怎么样的，就是这个东西是。在伊壁鸠鲁看来，这下面两个东西都是尽可能要避免的，尽可能要避免的。然后呢，他认为快乐有两种，快乐有两种，快乐有两种。他同样的快乐有两种，一种是动态的快乐，动态的快乐，pleasure，动态的快乐，动态的快乐是什么？就是感官的快乐，通过摩擦感官的快乐。还有一种是一种静态的快乐。动态的快乐就是这个东西，它其实也是给你带来一种动态的快乐，就是满足你的口腹之欲啊，或者满足你的男女之欲啊，肉欲啊，它都是动态的快乐。然后下面这个东西其实都不好说它是动态还是静态的。然后呢，伊壁鸠鲁式的快乐，它就是这种静态的快乐。静态的快乐就是说你满足了基本的这个需求之后，他就说呢，你吃一片芝士。吃一片奶酪你就饱了，你为什么要吃一整个全羊宴呢？没有必要，对不对？所以说，只要这个快乐啊，它能够让你不害怕、不痛苦，处于这么一种状态，不害怕、不痛苦的状态，然后你宁静的状态下去思考哲学，他认为在一种宁静的状态下思考哲学是最快乐的，这是最快乐的，这是最快乐的。静态了，最快的。那么思考哲学的时候，也是以某种方式和神圣的维度，和神啊，和那个完满的那个制服的这个神的维度，神圣的维度发生关系啊，这是最快乐的，这是最快乐的。因为在伊壁鸠鲁这边，神他是完满的制服的，超于这个世界的。它只在哲学活动、认识论层面和人类发生关联，让你感到快乐。它不会降下惩罚，啊，它不会降下惩罚，它也不会给你赐福，让你就可以求神，然后求到那种什么各式各样的财富、地位、权力、美色，这东西它也不会，啊，它只会在你思考哲学的时候宁静的那种状态、宁静的那种状态、宁静的状态下给你提供快乐，一种淡淡的、很淡然的一种。安适的闲适的一种快乐，然后伊壁鸠鲁认为，思考哲学本身它就是一个，既是一种训练，同时是一种训练，但是这个训练同时又能够给你带来快乐。这个世界上，这是个最便宜的事情。一般技能的训练都是痛苦的过程，对不对？一般的技能训练都是痛苦的，但是哲学的技能训练同时间是快乐的。你越学哲学，越学越开心，越快乐，因为你。和那个，他认为你和那个至高的、完满的、制服的一个神圣的维度、神的维度发生的关联啊，所以在这个意义上讲啊，伊壁鸠鲁啊，他在那个古代，他被皮浪主义者或被其他的一些会信奉神明的那些人，他们认为他是对于神的这个维度的这个把握太消极了，因为他不干涉世界，这个神不干涉世界，他这个神只会。不干涉世界的具体事物，这个神只会在哲学方面让你感到开心啊，陪伴你学哲学的时候，这些至高的这些灵性的这些维度，你可以和他合而为一，开开心心的啊。所以有人会，古希腊人会骂他说他是无神护佑的，无神护佑的，
就是骂这些伊壁鸠鲁主义者，他是没有神护佑的，但是没有神护佑的就是 assist，就是他后来这个词没有神保佑的这个词就变成了无神论的，就大家会误解认为这个伊壁鸠鲁主义是无神论，其实他不是无神论，他只是被当时古希腊的同时代的人骂他说你是没有神庇佑的，没有神庇佑的，没有神护佑的。这么个意思，就是伊壁鸠鲁他是相信神的存在的，虽然他的这个本体论结构是可以轻易的把神的维度给消解掉的，虽然他可以，因为他那个原子偏斜的原子论嘛，偏斜的原子论，这个维度是可以很容易，就是说不需要神的存在，我可以把那个必然性那个维度给它消解掉，完全不需要了这个必然性，因为你自己有偏折了嘛，你还要什么必然性呢？你可以直接就是让这些原子本身具有它自己的那种活力啊，有它的活力。但是呢，伊壁鸠鲁不想这么做，伊壁鸠鲁没这么做，因为他还是有一个适度的，要适度的，不要让人感到害怕。他还是要治好最，他还是要设立一个完满的制服的这个那么一个维度在那边，它可以提供宁静，提供思维活动。哲学精神活动时候的那种安宁，他要这个，他也白嫖这个东西，理解吗？如果他把这个东西删掉的话，他没办法白嫖这种快乐，那么他的整个伦理学体系就崩溃了。他得有一个免费的快乐、安宁的爱欲的来源。他的爱欲经济学有一个大银行，它可以无限透支的。那么这个无限透支大银行就是这个神圣的维度，白嫖，你知道吗？啊，所以。伊壁鸠鲁这种快乐，伊壁鸠鲁式的这种快乐是一种宁静的，而且他认为啊，为了获得这种快乐，人们要尽量的避免，人们要尽量的避免啊，不要从政，不要从政，啊，然后不要经商，好，然后还有一点，不要哗众取宠，不要成名啊，不要成名，也就是不要成为众人的焦点，不要成为众人的焦点。因为你成为众人的焦点，就有可能惹祸上身，就有不确定性，你知道吗？所以他认为我们要过一种伊壁鸠鲁式的这种生活方式。我跟你讲，特别像儒家、墨家和道家三家合一，儒墨道三家合一，儒墨道三家合一啊，真的是。墨家就是鄙夷肉体性的那种满足，各种奢华的满足。然后他相信神，然后儒家是相信神的存在，相信有一个神的存在，但是不认为这个神会干涉这个世界，就是敬鬼神而远之，不认为他会。另外一方面，他又像个道家的，就是不要从政，不要从商，不要经商，不要成名，就要隐匿起来，要隐匿，要做隐士。伊壁鸠鲁主义者他是要做隐士的，他要闷声。白嫖那个至高维度的那个带来的安宁的那种舒适的快感呢，他要闷声的过一个很开心的一个智性的享乐的一生的，就是通过哲学活动来享乐。那么这个东西，我觉得它就代表了一种，就是隐逸知识分子，古希腊的一种一种，他也是大知识分子，他也是贵族的知识贵族，他也是知识贵族，他这种知识贵族。他也是以这种方式去调和、去止息欲望啊，去缓解社会矛盾。他希望通过这种东西缓解社会矛盾，啊，社会矛盾叫开源节流嘛。他主要方法是节流，啊，节流，让他的同类、其他那些知识分子啊、那些贵族、知识贵族不要去奢华，不要去追求权位啊、这个美色这种过剩的这种东西。这个东西的话是缓和社会矛盾的一种很好的方法，就是说，如果你所有的这个都能够，但是你会发现这个是注定悲剧性的，你会发现这是注定悲剧性的，因为伊壁鸠鲁主义到了后世就变成穷奢极欲的享乐主义的代名词了，了解吗？他没有办法维持住他的这个稳定形态，一种自我迁移的一种，就是不追求那些。强烈的快感的那种欲望呢，追求一种温和的、缓缓流动的一种思考哲学的宁静的、隐逸的、不被众人注目的一种，这种非常稀薄的神圣的快乐。但是这个东西后来后世就变成享乐主义的代名词，伊壁鸠鲁主义就变成享乐主义代名词。然后伊壁鸠鲁啊，他还认为，
人注定一死，他在死亡上，他认为人注定一死，但是呢，他认为这个死没什么可怕的，人注定一死，但是没必要怕死，死不会带来 fear，他认为所有的痛苦归根结底都是来自于，如果你没有 pain 的话，没有这个痛苦的话，没有肉体上的痛苦，那么你所有痛苦都来自于恐惧，都来自恐惧，恐惧主要是一个是死亡，一个是神罚，一个是死亡，还有一个是神罚。主要是来自这些恐惧。那么神罚这个东西，这个维度取消掉了，因为他认为神不会干涉世界嘛，所以他不需要怕这个了。那么还剩一个东西，就是死的维度。那么伊壁鸠鲁是如何克服死亡呢？他认为就是说，我存在的时候，当我存在的时候，我没死，我有什么好怕的？当我死没死，当我死了的时候，我已经不存在了。我不存在的话，我就不会体验到死亡，我不会体验到死亡，我不会痛苦，没有痛苦，没有痛苦。了解吗？所以他有一个很有名的一个格言，伊壁鸠鲁有个很有名的格言，就是 "I was not"。他一般会被罗马人，后来的罗马人，因为伊壁鸠鲁主义后来影响很深广的，就跟我们中国的儒家差不多的，但是他是一个比较，他这个主要的那个性质，我们刚刚也介绍了呀，他是可以说是你不能说他是儒家、墨家、道家杂糅，不是，他是一个。反而我们要反过来说，儒家、道家、墨家是各有它的一部分，但是它可其他东西，它们是互相之间重叠的，你知道吗？伊壁鸠鲁主义它当时也是某种显学，某种显学，然后一直是被教会看成是大敌的，他当时罗马人就会在他的墓志铭上刻上伊壁鸠鲁的那个名言：“I was not，我本不存在；I was，我后来我曾存在过，我曾活着，然后是。” I am not，我现在不存在了，我死了嘛？墓志铭上面最后一个，I don't care，I don't care，我不在乎，我不操心这一点。我现在死了，我不会体验到死亡。I don't care，这个就是一个伊壁鸠鲁主义克服死亡的一种方式啊，伊壁鸠鲁主义克服死亡的一种方式啊。哦，这很有意思，这很有意思啊！但是如果我作为一个拉康派，我会这样说，我会这样说。我作为一个拉康主义者，我会跟你说，人不是最后才死的，人活着的方式就是一种死的方式，人是 living dead，人是这个活死人啊，人是 living dead，人在自己身体内部有一个死的东西，有一个死循环，人的意识结构内在核心有个 death drive，有个死亡驱力，有一个 death drive。这种 death drive 在那边的话，那么这个东西叫改写的，你知道吗？这东西叫改写的，你就要把它改写成 I was not dead，我本来没有死，就是 I was not dead，我本不是死的。然后I was dead，我曾经生存过。你活着的状况其实就是你被死亡循环所寄生的，你被这种死亡驱力所寄生的，就是人。意识结构里面有那种欲望的那个维度，这个欲望就是一种死性的那种力量，就是你的欲望就是一种，就是代表的一种将死的一种循环的力量，将死的循环的力量，将死的循环力量。I was dead，然后 I am not dead，I don't care，I don't care。这句把它重新。改写一下就变成这样，这个就是拉康式的，Lacanian 的这个面对死亡的这个，I was not dead，我本来不，在我出生之前，我根本不知道什么叫死亡，知道吗？我根本不会面对这种死亡驱力寄生在我身上的，我本来什么都没有。就是当你活了的时候，人一生下来，人一进入符号系统，这个时候才开始 I was dead，才开始 I was deadly。cursed 的，你可以把这个 cursed 的，我被一个非常致命的被诅咒了。I was deadly cursed，就是我被死亡所诅咒了。I was not deadly cursed，我一开始是没有被死亡所诅咒的，但我活了之后我就被死亡所诅咒了。现在 I am not deadly cursed，我现在没不再被死亡所诅咒了。I don't care 了，我终于可以不操心了，终于可以解脱了，终于可以从我生命当中所包含这种死亡的维度。一种自我循环的将死的维度，
从这个泥淖当中，这种将死的循环当中，我可以解脱出来。I don't care，我再也不烦了，再也不，这个 care 可以翻译成烦啊，烦，烦，关心嘛，烦呐。那么就讲到这里啊。EB 救赎主义是一个形而上学，它是个形而上，但是形而上学的那个维度，它不干涉啊，形而下的那个维度，它不干涉它，它在底层会干涉的，作为一种必然性，它会稍微的加以干涉一下，给它一个基本秩序，但是它不会干涉现实的，它不会，就是这个意味着这个东西是本体论上是相对比较闭合的，相对比较闭合的。本体论上的不一致性不来自于外在，本体论上这种偏斜不来自于外在形而上学世界，来自于啥？它来自于这个事物自己，这个世界自己的一个偏斜，原子自己的一个偏斜。那么这个形而上学的那个神圣的维度，它会和你摆脱了自己的欲望啊，或者说你摆脱了自己的这种痛苦和这个恐惧了之后，你就能体验到那个形而上学的维度，就通过哲学思辨，或者通过那个就是宁静的一种状态，你能够体验到一种，他把它叫做，还有个词儿啊，叫做那个 ataraxia，peace and freedom from here 和 aponia 这两个词，ataraxia 和这个 aponia。这个是免于恐惧的自由的那种宁静的状态，这种呢是免于痛苦的一种状态。这两个东西就是伊壁鸠鲁式的快乐，伊壁鸠鲁式的快乐，就是说，如果你学了我这个形而上学的话，你觉得人生会让你感到比较痛苦的话，你变成一个伊壁鸠鲁主义者就行了。就是这个永远是你的后院，你知道吗？你永远可以变成伊壁鸠鲁主义者。但是变成伊壁鸠鲁主义者意味着你放弃激烈的思考了，就是你的思想就不再战斗了，就不战斗了，就和他妥协了，你知道吗？和那个形而上学的维度、本体论的框架跟他妥协了，就跟那个完满的制服的神圣的维度就妥协了，就妥协了，不去干他了。当然，这个永远是一个候选项啊！如果你不行了，你赶紧退回来，你撑不住了，你就赶紧退回来，赶紧退到一个。这种智性享乐主义啊，可以退的啊，可以退的，这是我们，这是免费白嫖快感的，就是可以一下子变得非常隐匿，非常的宁静，非常的那个就自我陶醉，非常的安宁，非常快乐闲适。这个是使得我们这一类人可以时时刻刻，就是你可以说这个东西是我们的后院，什么后撤基地，是我们的纵深，你知道吗？它是我们纵深啊。就是说，但是这是一种贵族知识贵族的一种政治立场，他要求别人限缩他的欲望，要求整个共同体限缩他的物质享乐，还有他的那种精神上的互相斗争，啊，他其实对欲望的把握，他其实对欲望的把握，那么在拉康意义上，在拉康看来，其实所有的欲望都是既不必要也不自然的，人类的欲望就是。既不必要，也不自然的，人的欲望就是一种诡异的东西。也就是说，人类的欲望会自己设立自己的必然性。啊，人的欲望是这么一种对于自己的一种意志，自己铺设自己的，而且他自己铺设自己，他会使得，而且伊壁鸠鲁也感受到了这种既不必要也不自然的这种欲望，他很难满足，他每一次满足都不够，都不充分，每次满足都是假的，他会不停的再生产，欲望本身都会不停再生产，但这就是人类的欲望，这个维度是不可避免的，不可避免的。你哪怕成为伊壁鸠鲁那种人，哪怕成为伊壁鸠鲁这种人，那你也不可避免，除非你能够像他占据优势地位。他为什么他能够摆脱这样一种欲望的辩证法？恰恰是因为他占据了这个知识分子隐逸的一个优势地位，他可以去否认别人，他可以通过怜悯别人，通过训练自己压抑自己来获得某种快乐。所以在这个意义上讲，他在哲学中获得快乐，就是说他在哲学中获得某种快乐，说哲学是一种训练，训练本身会带来快乐。其实他就是把哲学活动当中的痛苦、迷茫、无知这个东西，才这种痛苦当中，他能够带来快乐。
其实他在这里已经有一种欲望的辩证法在运行了，就是这个真正的 pressure 肯定是 impend 的，肯定是 impend，肯定是在痛苦之中才显现出来的，就是在痛苦中享乐 ，enjoy in pain，enjoyment in pain 啊，真正的快乐享乐。所以这个伊壁鸠鲁的最后一个，就是实际上他的哲学思考肯定不是就纯粹的快乐的，只不过他通过克服了这些难关，他能够感受到一些快乐，不停的克服难关，不停的想办法，不停想办法。所以在这里一个痛苦和快乐的短路，它也是证明了就是人类的欲望那个维度是没办法全砍掉的，就是说我们最后退回到哲学这个维度去学习思考，来维持一种宁静的状态，但是这个思考本身是一个激烈的，是一个，就我现在这个状态嘛，我现在不就像个他妈伊壁鸠鲁主义者搞哲学，我没有去一线了，对不对？啊，就是这个意义上的，了解吗？那么这只是用来休息用的啊，是用来休息的，就是说。我们不要非常狂妄自大的认为，中国古代传统的那些精神，他妈是独一无二，不是的。就在那个各大文明圈，这些东西都有，这些选项他妈都有，人家只不过点勾划的勾不太一样嘛。你的划的勾也是这几个不，对，就是不要太文明中心论，什么轴心时代，我们这里就是高光的地方，不是的，远不是这样的啊。那么我们就讲到这里，就讲到这里啊。